为什么内蒙的车友大老远要开过来找我们修烧机油呢？哎，大哥是内蒙哪里的？啊，包头的是吧？啊，包头的车子啊，包头的车子，我姐夫也是包头的。这个车呢，严重的烧机油，车主来的时候说还不怎么烧，我机油尺一拉出来一看，见底了，2000公里左右一升。第二个问题呢，动力差。第三个问题呢，油耗大，要求我们通过发动机的改进、强化、大修，一次性把这3个问题搞定掉。1万多公里啊，10万公里还没到。今年一月份。内蒙大哥的车到了啊，懵逼是哪里的？你们知道吗？严重的烧机油。来，先检查一下吧，故障有没有？负压测一下，底盘有没有什么问题？这个负压非常低啊，正常负80是用不到，因为 1.8T 的不是 2.0T 啊。对，怎么也得负个40左右吧，对吧？对。啊，你们这儿也能配下去吗？对，艾温防冻液单独去买就有，是吧？无水防冻液，就是你以后万一要补就比较麻烦一点。下面，节气门太脏啊，节气门太脏。他说动力差，动力差呢，我看未必是那个本身的问题，有可能是积碳比较多，所以这个发动机到底一就是链条，你的链条系统，还有你那个专利那个技术，那个这些。准备开整。它这个无水防冻液是不是也会变质的？你看放出来这么黑。这个还得用专业工具啊，自己做的。好，3。这个螺丝基本上是保不住了啊，估计可能会拧断。我们是第一次拆啊，不是我们干的啊。断就断了呗，无所谓的，不行就换新的。断了啊，果然断了，那就换新的呗。拿。昨天这个兄弟自己剐蹭了啊，实在是影响形象。那个也是，我们给他钢圈拿去翻新一下。这废气阀你看还有什么用啊？你看，油流成这个样子。进气气管拆掉，这个链条都是没有改进过的啊。来看一下这个06H 的啊，万恶之源有可能会顶掉的。不管你链条数据好不好，只要是这种张紧器的，就给我换掉。100%脏呢，讲都不用讲，肯定脏呢，哪有不脏的道理啊？定期挖煤啊，这东西还是要挖的啊。水泵漏水啊，这水泵它漏水，看到没有？从这里流下来。发动机里面挺干净的，用的是什么机油啊？美孚黑钻，就4S店里面最高规格的是吧？啊，咱也给你用这个。灯漏不漏啊？看一下，看一下，你看，漏成这个德行，看到没有？它解温器的位置会漏，棒头的位置也会漏。看一下，看一下，有没有拉伤？看一下，没拉伤吗？还好，没拉伤，还好，放起来，来吧。哇，好干净啊！挺干净。对。用的是黑钻美孚机油啊，大哥亲口说的啊。这个机油好的不光是清洁性好啊，它的润滑也好，油膜强度也高，清洁性也好，抗氧化性也好，它这个综合性的东西，不是说只是看干净不干净。起，没有这个积碳算很好了，是吧？对，这黑肯定都黑了啊，但是它没有很厚的积碳，薄薄的一层，正常的。这正常，所以你们这个燃油添加剂用的好。这个东西，这个是什么情况？这么一层东西，难道是泡过药水吗？这一缸里面好像也有一点，看到没有？也有这么一条，反正这么一条东西。那啥咋闹的？来分离。Oh yes。撬一下呗。
拿掉。哦了，非常的干净，太棒了。哎，皮带好不好？看一下皮带，拿过来看一下皮带好不好？开裂了是吧？换掉。看一下瓦有没有拉掉啊？看小瓦已经拉伤了啊！当然了，我们大学的时候瓦都是换掉的啊，换成3代的瓦。拿出来以后，第一件事情检查有没有活塞环对口。来转过来看一下有没有对口。你看这个就基本对口对上了，看到没有？从这里到这里，活塞环对口了，看到没有？这个车主大哥就在边上，是不是没说谎嘛？继续。来，好，来看这一缸有没有对口，转，这一缸好的没对，拉缸了，但是有点拉伤了啊，有点拉伤。来第3缸，来，好，来看有没有对口。这一道没对口，但是裙部也有点拉伤啊。第4缸，看一下有没有对口啊？哎，你看第4缸也对口了，看到没有？直直的就对上了。哎，车主人在边上啊，我可没有做手脚啊，拿出来什么样就什么样。像这种止推片啊，这种止推片很明显就已经磨损了，对不对？上面这么大一个面都磨掉了，所以说这个东西一定要换的。一般的修理厂它肯定不换，省钱嘛。但是我们看到了，肯定要给你换新的。你们看这个气门导管上面，气门杆子上面，这个气已经串上来了，这说明什么问题啊？说明这个气门导管跟它的间隙大了，气就串上来了。所以这个车气门导管甭管好不好，全换掉。内蒙的车子啊，我操他妈的，那有问题擦屁股绝对猛擦。气门搞成这样了。然后这个气门你看到没有？拆出来上面就这么一条一条的，是吧？所以这种都得换掉。这个气门导管间隙看到没有？你看都晃成这个样子了。对不对？所以说这个导管要用加强版的，这个都已经烧到这个上面了，看到没有？所以这个气门导管一定得换，必须用加强版。这个它不是子弹啊，不是子弹，这个是气门导管，铜的，不是铜，是硅锰铜，有硅有锰，它这个是天然汽车用的，就基本上你这车报废了，它也好好的。你16根不管好不好，全换啊！要钢给我磨一下，好吧？啊，哎，欧了，走吧，抓紧时间。先录，先录。洗刷刷，洗刷刷，洗刷刷。原车的连杆呢，我们给它换掉了啊。为什么要换掉？因为这个大哥啊，他那个活塞销是白销细销的，他想要换3代EA888的，那我们只能给它换成连杆大头的啊，这个是连杆大头的，里面是黑销的。这副连杆呢，刚好家里有多的，那就送给他。要换成3代EA888的活塞，那你要连杆一起换，因为这个头啊大小不一样啊，头大小不一样。那为什么换3代的活塞你必须要换连杆呢？你看啊，这个是3代的活塞销。这个是2代白销的活塞销，这个活塞销呢是21毫米，这个是23毫米，销子粗细不一样，那你配合的连杆小头大小是不是也不一样呢？对不对？啊，如果说连杆不改啊，你看这个粗销的，你塞得进去吗？你根本塞不进啊，对不对？所以说这个连杆要换成大头连杆啊。使用带涂层的大瓦，1.8T 的机子可以用3代机的大瓦。但是2.0T 的就不能用。涂抹组装油，30牛米拧紧喷油嘴螺丝，更换全新的止推片啊，17大众原装的都一样的，跟迈腾什么是一样的。这个原厂全新螺丝啊，原装的12.9级，60牛米。使用3代EA888的小活塞啊，给客户省点油耗。经过实测，可以省下0.5个油耗。活塞环使用改进的活塞环，等离子喷涂的细环加波浪环。
咱们使用带涂层的小瓦啊，理论上用了这样的瓦就可以用 0W20 的机油，你敢不敢试试？来，开始。30牛米，90度，来，轻松插入。对，必须是轻松插入。这个缸盖上面要换的东西啊，气门坏几个，咱们换几个，对吧？然后呢，铝合金3通换掉，进口的220油封，火花塞换4个原装的。然后呢，气门导管16根全部都换掉了啊，都换成硅锰铜的。排气的原来是铁的，现在已经换成了铜的。90度，使用进口的气门弹簧，国产的气门弹簧呢它会断，把进气门的弹簧换成进口的。安装气门弹簧。钟哥，火花塞多少牛米啊？30。啊。不然的话，杭州的悲剧要重演了，对吧？这一次老奢侈了啊，不是5910，也不是飞比，而是5970。打胶都要打出艺术感。这支胶水是5970的奔驰专用胶水。姚子，你说这个胶有什么缺点吗？除了贵一点。除了贵一点。你们在做人工旋转机对吧？听到嘣儿的一声，嘣儿。这油底和打胶一定要打出艺术感啊！9位传感器密封圈一次性的啊，必须要换掉啊，同志们！哎，7手8脚的啊，油底给装完就下班了，加油加油！全新的水泵皮带，再战30万公里。来，有谁解释一下为什么这个飞轮盘的螺丝啊要打螺纹胶？爆震传感器，30牛米，这个是进口大众的配套水泵啊，比国产的更耐用。原厂气缸垫，奥迪原装的啊。90度。这奔驰的5970胶水除了贵一点，其他都是优点。换全新的原厂密封垫啊，这个必须要用原厂的啊，不然会漏的。这个机油散热器就不换了啊，它原来用爱温防冻液，里面一点水垢都没有，机油也好，一点油垢都没有，那用回去。我们修车不是说非要给人家换，好的就不给你换了。上去。15牛米啊，这个气门室盖它也是凸轮轴瓦架。所以说这个力道大小跟它的配合间隙有直接关系，大了也不行，小了也不行。15牛米，这个刹车声控泵它原车是好的，咱就不换了啊。有人说我们是换件工，这个东西呢要看厂家设计的时候，这个东西让不让你修。如果它设计好，这东西没法让你修，那你不换怎么办？准备，徒手推入进，对，3位4通阀啊，30牛米。可以了，这是全套第3代 EA888的链条系统，配原厂的盖子。螺丝要搞紧啊，不然会死得很难看的。这个就是我们有专利的废气阀，它里面加了一套撞凝设备，在原来的基础上双重分离、双重保障。断头螺丝取完以后呢，你要给它换一个原厂的螺丝跟螺帽啊，这个是原厂的。涡轮的这个牙纹要理一下，原来高温烧结过的。高压的机油压力开关一定要换掉啊！如果揭穿的话，会误以为是漏油了，哎，到时候你去内蒙古擦屁股。这个换成铁管，原来是塑料的，换成铁的以后这辈子都不会坏了。更换全新的发电机皮带，这个皮带呢10万公里肯定没问题的。发动机总装完毕，准备进入机舱，等下拉过去。
其实啊，修发动机，你有没有自动化设备，这不是重点，你修得好就行。你看这个机器看上去多舒服啊，对不对？这个分动箱的花键啊，一定要涂点黄油啊，不然的话，下次拆的师傅要骂娘了。动的是吧？压扁以后，这东西压扁了以后，它失去了减震的作用。它这个东西其实就是一个，你把它理解成发动机的减震器。对，发动机支架垫，这个是建新的啊，就是现在的大众配套厂商。这个是变速箱机脚垫，也是建新的，也是现在的大众配套厂商。它这个是奥迪 Q3 用的，带液压的啊。上稳定杆，这钢圈啊修复好了啊，给我拿回来了，看一下修复的怎么样？哎，修复的挺舒服的，没毛病，挺好的。这个后减震器咋的啦？废的起不来了，弹不出来了是吧？对。啊，好，换全新的萨克斯减震器。配我们的牛津缓冲块啊，牛津缓冲块啊，这辈子都不会坏了。准备更换刹车油，管线接好，加油加水就可以启动了。车主呢一直是用黑钻美孚机油的，他一直在 4S 店保养。以后也去4S店保养，所以我们也给他用黑钻美孚的机油。加第2桶啊，加6升啊，不要加5升。正常保养加5升，出装加6升，这不够。那车主原来就加无水防冻液，那我们也给他加无水防冻液。来，准备启动。再来，现在这个发动机声音呢是正常的啊，声音非常的舒服。1.8T 的车子呢，我们给它配中等负压的啊，负42、负40左右啊。加速冷媒啊，那这个冷媒档次算怎么样？你们说说看，康众拿的。更换汽油滤芯啊，这个车主指名点姓要换的啊，当然换了也是有好处的。这个变速箱油我感觉还挺干净的，我跟车主说了，车主说干不干净都换了吧，他说公里数长了，年份长了，那我们就遵从车主的意思。换油呢，一定要油底壳拆掉，滤网换掉，洗干净啊，不然等于白换。那车主要求一定要循环拿12瓶。那我们就遵从车主的意思啊，不是我们非要让人家循环，是车主指定要循环。把这个油啊倒到这个桶里面去，来再来，把油倒进去啊，然后呢吸上去，从这个接口的地方吸上去，新的油进去，旧的油顶出来，可以把变扭器里面的都已经，可以把变扭器里面的脏油都替换掉。这里一个人举着啊，位置稍微高一点，然后呢下面吸进去，新的油进去，旧的油出来，这本来就很干净。我跟车主讲过的，车主说要换啊。那这个方法换过以后呢，是绝对的干净，相当的干净。哎，这个油啊挺干净的，真的是挺干净的，感觉有点浪费。好，咱们把滤网换掉，油底壳洗干净就直接上去吧啊。这油底壳洗干净上去啊。这个里面呢有4升半啊，因为考虑到会有留，因为考虑到要留点余量，打进去，在发动机启动的情况下有油流出，等它流平了就 OK 了啊。这个防冻液啊，它原来太脏了啊，它原来那个水箱里面的暖风水箱里面的很脏，然后车子开了一圈以后又黑了，所以我打算重新给它循环清洗一下，还是用无水防冻液，太他妈奢侈了。
我亲自来顺丰拿货啊，拿这个无水防冻液。顺丰还是比较规范的啊，东西放的整整齐齐的，不像有些快递乱七八糟，是不是香？对的啊，拿出来看看什么牌子？这个是爱温的无水防冻液啊，这个应该是最好的无水防冻液了。这一边往外排，一边往里加新鲜的啊，以旧换新，一直到它这个颜色变成清澈透明的为止。哎，没办法，我也不想这么奢侈，对吧？太脏了，没办法啊，一边倒一边排。这台车是我们修的最快的一台途观啊，我们4个人2个组专门为它服务。昨天到的，今天修好的。因为是内蒙古来的朋友，路上要花很多的时间，所以我们加班加点2天时间给他搞定了。但是如果路没那么远的朋友，不要催得太紧啊，毕竟劳动强度大了以后啊，维修质量可能得不到保证。但这台车绝对是没问题的啊。回去之后呢，使用符合规格的全合成机油。这个车主一直在 4S 店用黑钻美孚做保养，那回去以后还是继续用黑钻美孚，机油绝对没问题。定期使用燃油添加剂啊，车主本身也是用燃油添加剂的，他一直用的是上汽大众原装的燃油添加剂，是上汽大众原装的吧？啊，做到了这些之后，你的车将远离烧机油。好了，这一期就到这里，点击加关注，爱车爱熊猫，修烧机油不迷路，完美交车。好，完美交车喽！